现，我已不在实地上，不为人爱，被人践踏的尘土沙里了。在国内，有了来自你的新生命；在国外，有你伸手托付拥抱着我。在你爱风中，跟你婆娑起舞，飞上高天，听你向我诉说你对我从创世以来永不止息的深爱，向你倾诉我寸心里全心渴慕你的赤诚热爱。相拥的爱风中，我要跟随你海角天涯，直到地极，触摸认识你创世的神妙画工，向人见证道尽你无限的圣爱美善。风儿啊，吹吹；沙儿啊，飘飘。感谢赞美你那美妙的渗透，向我吹来生命的气息，吹走了我的污秽，吹散了我的阴霾，扬尽了我的不洁，苏醒了我的生命，吹动了我生命中日新又新的力量。在你圣风中，尽享你的爱情与圣善。圣神风儿啊，你从天上来，要回天乡去。满被圣宠的沙儿啊，我从地上起，跟你到天下。我亲爱的圣神风儿，生命的气息啊，你吹吹吹。蒙恩有福的沙儿兄弟姐妹们呢，我们来风中飘飘飘，风儿啊，你飘飘飘；沙儿啊，我们飞飞飞，在爱的旋风中相拥而到，在爱的拥抱里倾诉心声，缠缠绵绵。Hey, look.
是风儿舞，是沙，风儿吹，吹沙儿飘飘，心神尽处中。
便是你的先生唐吉诃。20年的岁月，我们一起努力建立了一个家庭，彼此互相珍惜、支持、鼓励。特别是在最后，他对你无微不至的贴心陪伴和照顾。你也一直安慰我们说：“我离开了，你们不要难过。我先走了，是去为你们预备地方。你们要切记，要保持你们的信仰，将来我们才能在天国相见。”圣保禄告诉我们，这一场美好的仗我已跑完，这场赛跑我已跑到了终点，这信仰我已保持了。是的，你的确做到了。虽然你在人世间的时间只有这短短的50年，但你却成就了许多事，帮助了很多人，相夫教子，有一位爱你的先生，两位乖巧的小孩，你成就了一个充满平安喜乐的圣家。你是主内兄弟姐妹的好伙伴，主为了成就你，带领你和中华报名会的修女们有一段美好的相处共事时光。最后，我们祈求上主悦纳你的灵魂，早日进入天国共享圣荣。也请你为我们尚在人世间你所热爱熟悉的神父、修女及我们的福传祈祷，求主垂怜降福，圣化我们的生活。天堂再见。姐姐何秀玉，妹妹何秀兰，在这里也特别感谢兄弟姐妹在我们兄妹的幼稚园还有福安堂所服务的时光，她的奉献跟付出我们永远感念。
要怕，不要慌，都会好，都会死，谢谢要全心依靠我，我会在你身旁，不要怕，不要慌，不会停，浪费心，我要全心依靠你。是我宝贝，握着你的手，抚慰你心灵，俯瞰世界万物，你是最美丽。你爱我有多深？我爱你千万分。我只要你的心，你要我如何做，一生跟随我。